各位同学好，接下来进到四之四的范例二。甲和乙呢，在等臂天平两端，天平保持平衡，其中甲与 W 乙分别是甲和乙受到的重力。所谓的重力呢，就是地球吸引甲，地球吸引甲，地球吸引乙的这两个力，就是重力。然后 T 甲和 T 乙呢，是天平对甲乙的拉力，透过绳子，所以它是张力，绳子的张力。那 T 甲呢，是天平去拉甲，那我们就写绳子拉甲好了。那 T 乙则是绳子拉乙。那么还有 G 甲和 G 乙，G 甲是甲和乙对地球的引力，甲对地球引力，那代表是甲去吸地球，甲对地球嘛，所以是甲去对地球施力。那 G 乙则是乙去对地球施力，所以是乙去吸地球。那哪些是作用与反作用呢？A、B、C 诸选项就是在问作用或反作用。那我们就要找说它是不是有互为施力者和互为施力者和受力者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把这些符号啊，把这些一些对象画起来啊，地球都画起来，都用红色画起来。然后甲用黄色画，甲，那乙的话可能用个绿色好了，绿色，乙用绿色，啊，这个绿好像太深色，啊，换另外一个绿，好，乙的话绿色，那还有绳子啊，绳子的话我们用蓝色好了。啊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去对一对，就会发现说，你看哦，这个 W 甲是地球吸甲，然后 G 甲是甲吸地球，这就刚好是施力者、受力者反过来，所以 W 甲和 G 甲呢，就是作用与反作用。然后是作用与反作用。然后 W 乙和 G 乙也是哦，W 乙是地球去吸乙，然后 G 乙则是乙吸地球，所以它也的确是作用与反作用。好，所以呢，像 A 选项就错了嘛，因为 W 甲的反作用应该是 G 甲。B 呢 ？B 就对了。G 甲是 W 甲的反作用 ，C 也是错的，应该是 W 乙的反作用是 G 乙。反过来说 ，W 乙是 G 乙的反作用，所以猪是对的。再来 E 呢 ？T 甲、W 甲、G 甲、T 乙、W 乙、G 乙量值相等。为什么是对的？因为我们看一下，首先我们因为透过作用与反作用的牛顿说的，它们作用与反作用大小会一样，那你就可以知道一个结果是，如果你只看大小的话，那 W 甲就会等于 W 甲就会等于 G 甲，然后 W 乙也会等于 G 乙。那今天又是等臂天平嘛，等臂天平，所以说甲的重量和乙的重量是一样重，所以中间这个等号又会成立，摆天平。所以这四个 W 甲、G 甲、W 乙、G 乙已经确定是都一样的，那剩下就是 T 甲和 T 乙是不是也跟他们一样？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说，如果是甲的话，它受到了向下的地球地心引力 W 甲，可是还有一个向上的神张力 T 甲，这两个要一样大才会平衡嘛。所以这其实就是我们上一题提到的平衡力平衡啊，所以 T 甲就等于 W 甲。那同样的，对乙来说也是一样的。对乙来说，
它是受到向下的重量 W 移，还有向上的绳子拉力 T 移。那也因为是平衡，所以 T 移就等于 W 移。那再回到我们刚刚的这个 W 移又等于 G 移，W 甲又等于 G 甲，所以最后这六个力大小都相等，所以一是对的。